大家早。早，我是阿吉，我是伟奇。昨天睡了一晚，还蛮舒服的，很舒服。打开2楼看就是山景，很漂亮。对啊，天气超好的啦。但晚上真的是蛮冷的，因为是对晚上很冷。但是它棉被啊、枕头都很好睡。我觉得穿就是盖起来还会热的那种，就是还蛮不错。可是可以自己带一下毛巾，我觉得它的毛巾有点小，大毛巾偏小条。不要跳下来哦。水蛮干净的哈，这小朋友玩水的地方。水是凉冰，就是正常的温。你要不要来坐船？露营区一个小庭院。9味大姐手工麻糬，先来买当地的特产，红豆芝麻跟花生粉，重口的都有。可是我想要吃芋头口味。所以它包馅的是圆的，下面所以长条的就是这2个，哦，然后圆的就是这些。客家麻糬没吃对不对？没错。我买长条跟花生米。哦，满满的花生米。哇，料很多哎。哇，真的哎，这是大颗花生。好吃，回来买。甜吗？不会，不会。它这花生也太多了吧？是扎实的花生米。哇，是芋头的。是椰子的哎。真的哎。喷什么芋头？这一盒就全部是芋头。芋头的。我刚刚也买了，因为它红豆只剩4颗，然后我就4颗加芋头。好，吃一个看看。宣粉要吃吗？宣粉不喜欢吃麻糬。不会可爱，那我也是，我也是。它有颗粒耶。真的哦。芋头你蛮懂的，但我不太喜欢这个椰子粉。真的，我也不喜欢椰子粉。买完麻糬，现在去吃个中餐。我们在中心新村附近找了一个中心小馆，吃合菜的吧？对，吃合菜。感觉很下饭哦。李欣最爱麻婆豆腐，真的、哦、很推哦。下饭哇，招牌煲仔鸡，哇，很丰盛的一餐。最后我们煮完会加一把冬粉下去吸收，所以冬粉是配角，可是它很好吃。吃光光，很厉害的客家小炒。中心新村是台湾省政府的旧址，拥有绿树成荫的公园和花园，可欣赏虎山景色。那、你的狗嘞？不见啦。要放吗？放开吗？让它跑跑啊！不要。王品桂花酸梅汤。为什么有2个？就这是老店，就在那边很久的，开很久的店，然后它是厉害是酸梅汤。哦，我闻到酸味了。对，好喝不会太甜腻，它是乌梅不是酸梅，政治标记。来看他的脸，惊艳，赞。这些好像都没人住了哈。没有。对。那这个有吧？这感觉有。这感觉改一改，弄成餐厅啊什么的。对。就很舒服啊。是民宿吗？旁边有这个林荫大道。对。哇，真的很舒服哎。你看那个光，哦。正点牛乳大王，现在来排冰淇淋。我完全不知道哎，正点牛乳大王，很多人在排队。是吃什么冰淇淋吗？冰砖，对，就一块很像肥皂的，我也不知道，没吃过。哦，冰砖哦。饼干包冰淇淋的样子吧。哦。啊，结果等下拿来长不一样。桂圆，桂圆，牛奶冰砖，花生巧克力，你想吃花生，直接巧克力，人手1颗，好吃吗？唯一推荐巧克力，好吃好吃。李欣的是什么？花生，
是啊，有点甜。有哎，牛奶不错哎，后山也有牛奶蛮好吃。桂圆，甜吗？是葡萄干的甜吗？哇，那真的哎，什么颜色的？黄色，浅黄，都有黄色，算蛮便宜的，35元。蛮便宜的。我们的2天1日游要结束了，准备结束。现在大家吃完冰，要各自回家了。准备要回家了。宣府看这里，宣府在讲电话，假装讲电话，我以为正在讲电话，被骗了。下次见哦，下次集合，见，拜拜。没了，下一首。